兄弟们，你们知道什么叫一加一小于一吗？就像这边，我自己打马超可以说是压着打，这波细节处理不到位，让马超跑了。不过可以看出，他是完全没有能力再跟我打的。然后我们家的婉儿秉着帮强不帮弱的原则，直接上来帮我越塔。我们先过去把马超打至半血，扛塔扛到一半我们就出来，剩下的交给婉儿。啊，你落地了，那你没了，我那不出意外我也没了呀。血压上来了，兄弟们，这波马超起飞，但没关系啊，这波他没有疾跑，孙策打没有疾跑的马超还是能操作的。这波五级打六级，史诗级教学。一技能起手，二段空了，二技能啊空了，二技能啊又空了，二技能。铁哥，这么大范围的技能你一个不中啊？没事啊，强化普攻，这么强化普攻也能空啊？他奶奶的！别着急啊，这步残血我都不会玩啊，直接中啊！一技能晕眩啊，晕住了，但没完全晕住。二技能，哎呀，我二技能大兵干什么呀？马超进塔了。铁哥，这就是巅峰赛吗？这不仅是巅峰赛，这还是1800的巅峰赛。这个大家看我以前的视频就应该也知道，就是我半个月前巅峰就已经1800了，然后就一直卡在1800、1700这里，感觉就特别难打，简直就跟钻石一样。所以说段位比较低的朋友，你们也不要太憧憬什么巅峰赛啊，只有那些顶峰局才是大神们的巅峰对局，你像这我们这种局那就是出生争霸呀。这边我们来蹲小马子一手，在他的必经之路等他过来，一技能起手打他一下。他想捡枪，我让你捡，我让你哎呀，他拿我当猴耍呀！哎，孙笨这英雄，你是真笨呐！大桥开大了，我们传送过去支援一手。好像小马子就在那里，我哎，一技能啊空了，直接开船，我丢！好家伙，本来丢不到他，他自己撞上去了。我才发现对面辅助是司空震啊，让雷震子打辅助，这对面怎么可能赢嘛？这边开到三个，但他们都是比较灵活的英雄，所以说没有办法全宰了。孙策这个英雄就是这样，打这种比较灵活的英雄，要么控到死，只要被人家拉开，那你就是孙笨了。这边又是跟小马子厨神争啊，不，巅峰对决呀！往后拉 ，A 他一下，等波技能，婉儿上来了，一技能过去，二技能给他减速，来婉儿飞他，我直接撞啊，撞空了，婉儿又落地了啊，没事啊，咱俩 A 都能 A 死他。啊，你传送走了？他走了，还发了个啊，抱歉，这波我的你。你的个嘚儿啊！别慌，吃口药 ，A 他一下，二技能，二技能，二技能，我哎呀，还好我技高一筹啊！铁哥，这说你厉害吧，你跟个脑血栓一样；说你菜吧，你还把他杀了。别管这么多了，我感觉我已经站起来了。注意凯的动向，他去打蓝了，把兵线清了。小地图看到公孙离来了，直接撞过去，根据敌人动向迅速做出判断，这就是一名合格的对抗路。铁哥真不错，拉着公孙离，你俩是一死一送啊。偶尔也会有判断失误的时候嘛，小马子还想跑，你跑得过船？现在开局已经马上18分钟了，这个时候的马超已经完全不行了。我们家婉儿和大乔有危险，尽管婉儿经常卖我，但我还是会去救他。我来了，好兄弟，大乔你放圈，这是凯爹，你好啊。他们迂回无悔，我却只有你具备。问世间哪有更完美？兰花几年，红尘似水，攒起红台。麻了，兄弟们，彻底麻了！一而再，再而三的卖我，我受不了了！我要去对抗路来找我的小马子。就是玩对抗路玩的，我的心态发生了很大的变化。就是比如说被队友卖了，我一点都不会生气，我甚至会就是拿着手机嘿嘿的笑啊，笑出声来。这波带走小马子之后没船了，赶不过去了，看队友的造化吧，先把兵线清了，拉下小地图，队友团战失利，又到绝境了，是时候看上单了。
求个点赞，求个关注，这次一定好吗？